各位歌友大家好，欢迎观看本期的音乐五点半，我是小轩子。在结束忙碌的一天工作后，和自己的好兄弟约一场饭，似乎是一个不错的选择哟。那么在聚会的时候，你的必唱曲目是什么呢？今天小轩子就为大家盘点一下兄弟们喝酒聚会时必唱的三首歌曲，一起来听一听吧。第一首歌曲《我们不一样》，这首歌曲讲述兄弟情，歌词接地气，旋律好听又洗脑，借由他粗犷阳刚嗓音诠释，传播大街小巷。《我们不一样》也成为了网络经典流行语，一起来感受一下吧。我们不一样，不一样，每个人都有不同的境遇，我们在这里，在这里等你。第二首歌曲是小沈阳演唱的《我的好兄弟》，可以说是男声对唱的典范之作，传唱度极高，用那感人的歌词写出了在人生道路上互相支持，诠释了兄弟间真挚的情谊。话不多说，一起来听一听吧。朋友的情谊呀，比天还高，比地还辽阔，那些岁月我们一定会记得。第三首歌曲是由周华健演唱的《朋友》，他的歌旋律简单，刻印浓重的个人色彩，让人难模仿。加上周华健醇厚的声线，一首饱满深情的作品就这样诞生了。小轩子每当听到这首歌都会热泪盈眶的，你听到这首歌是不是和我一样呢？问大家一个问题，你在 KTV 点唱率最高的是哪首歌曲呢？欢迎评论区告诉小轩子，一个关注，小轩子每天为您服务。一起走。